这是我们交往半年第一次出去旅行，这是我们交往半年第一次出去旅行，我无法用言语来形容现在有多期待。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这是我们交往半年第一次出去旅行，我无法用言语来形容现在有多期待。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I never knew it could be so easy. I never thought it could be so true. But every time I close my eyes, I feel a piece in me rise. I never knew love could be so healing. Hello， 没错。下一个，看，我们今天要去澎湖，然后现在的时间是几点？9点41分，去赶飞机。这应该是我比较有记忆以来坐飞机，因为我之前都是比较小的时候，所以我现在超兴奋，又有点紧张。好可爱。我们到机场了，我的行李超重，我要进去了。Flight time will be 1 hour. This is a non-smoking flight. Smoking Just to stay next to you over and over again. Grocery aisle hand in hand. Little world but so grand. Picking up the bread and wine like we've done a million times. 到澎湖了，先去吃生鱼片。哇，超级多牛的，好酷哦！ Heaven on earth, oh, you make it all worth it. You're the reason I keep hitting snooze just to stay 我们 next 现在来吃生鱼片。 and over and over again, over and 都 over. 卖完了，我想吃鲑鱼。OK， 各位，我们现在吃完了，好吃吗？还好，没有鲑鱼，我觉得。对，因为我们比较晚来，我们现在是1点多，所以它的鲑鱼都卖完了。我们现在在二坎聚落，给大家看一下这边长怎样。来吃看仙人掌冰，另外一颗是芋头。等一下，吃到有点芋头，蛮好吃的，蛮酸的。你吃吃看。好吃啊，好吃啊，这样吗？ I never knew it could be so easy. I never thought it could be so true.
的那个二坎聚落就是未必安排在行程内，我觉得还好。今天也没有吃到生鱼片，我本来是要来吃生鱼片的。吃到生鱼片，就是料是要鲑鱼，对。现在要去玄武岩，蛮期待那个感觉蛮壮观的。我们要骑去海里了，哇，好美啊！哇，就在这里，好多人呢。我们现在到玄武岩，看上面那边就是我们要去的地方，感觉超级漂亮。我等下拍照。But every time I close my eyes, I feel a peace in me rise. I never knew love could be so healing. I never thought I could learn to feel. But when we're standing side by side, well, there's no darkness left to hide. And oh, I know that I'm falling so fast for you, right into your arms. But every time I close my eyes, I feel a peace in me rise. I never knew love could be so healing. I never thought I could learn to. 哇，好帅呀！ But when we're standing side by side, well, there's no darkness left. 我们现在到哪里？忘记了，小吃角。从这个桥这样走过去，就是感觉好像走在海上，蛮酷的。 I know that I'm falling so fast for you, right into your arms. 我现在来那个牛心山，但是我看照片就是有花，我放在旁边，然后我们现在来就是完全没花，所以就是有点很像一个牛大便，所以我们现在先离开了，我们就是看到就好，拜拜，说拜拜，拜拜，走吧。 镜子、灶台、洗手乳，这边的话没有东西，马桶干净，所以它这个墙壁我觉得很好看，就是工业风的感觉，然后还有纱窗，我来看一下纱窗外面的东西，可以看得到外面，可以看夕阳。 其实还蛮小的，超级漂亮。可以看得到海，然后还可以在这边这样洗澡，我在看海。一早就能看到海。然后呢，我觉得这边最美跟不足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 如果它是整片的，就会更漂亮。倒景已经很棒，今天很感谢。哇，粉红色的天空。我们在想说明天早上去那里玩。各位，我刚才只是突然说，哎，我们要不要去外面看一下？结果你看这个景色超漂亮，漂亮的。
你先喂大家吃一口，好吃吗？好咸，剥好的小猪诶。就是什么？河豚，蛮好吃。这边叫阿家生蚝。刚吃完那个海鲜，然后我自己是觉得还蛮好吃的。你觉得嘞？普普通通，有猪脸那个比较好吃。因为它都帮我们剥好了，然后就这样大口吃，蛮爽。蚝卷也是蛮软的，生蚝就是也蛮生的。然后花枝丸就花枝丸，一个比较特别一点，我们今天第一次吃到河豚皮，我觉得皮对，就是没有什么味道，因为那个就是沾那个瓦萨比。来的时候，那个老板就跟我们说交朋友，要照着他的菜单点5样，然后说450，一个人5样900 450，块，好，2个人900块。对，2个人900块。一开始我们是跟老板说，我们怕有不敢吃的东西，我想问一下5样是什么，然后他就说要展开心胸。要相信我们澎湖人。我就想说，算了，你也来了，所以就吃了。大家来要跟他交朋友才能吃。我们想要来一家本曲店买特产，超酷，它叫亲子城商会。买那么多。各位，现在12点，我们要出门去早午餐吃可颂之类的。大家早安，早安，早安。点了这个牛肉可颂、覆盆子、乳酪蛋糕、最爱的黑糖牛奶，超美的，超美。现在吃完了那个吉林村，我觉得它的蛋糕跟可颂饮料都非常还好，但是它就是座位蛮漂亮，因为就是可以看到海这样子。如果是要来那个这边旁边海滩叫什么？爱门沙滩，还是可以就是加减来吃一下啦，但我是没有到很推荐，对吧？对。那我们现在要去海边拍照。澎湖的海会有点渐层，颜色很像色卡色。你看，耶！你手举起来，有影子。好可爱，你看，有吗？我超想玩那个汽车的。It was a hot summer's night. 它很多料。好吃。这个是花生酥。It was a hot summer night. Lord, we couldn't close. 买了这个，听说澎湖很有名的酒酿鸡排，蛮大的，100块，蛮厚的啦，好好吃啊。鸡肉卷全部炸过，跟大家说那个鸡排真的超好吃。那不是我想象中的那种鸡肉卷，扎实的感觉。现在到了摩西粉海滩，它今天没有粉海，我们可能先去下一个景点。这个阿华海滩，海滩好大，超级多到不知道吃不吃得完。
OK， 我们吃饱了，超级饱，你觉得呢？因为这样一个人是1000，蛮多菜的啦，没有到不好吃，但就觉得就是吃一次就好。下次来澎湖，感觉可以吃别的。但我男友很喜欢吃他的那个海胆炒饭。我现在要来喝看那个澎湖限定的仙人掌奶茶，感觉很酷。就是奶茶，不会不好喝，很甜的奶茶。干嘛好喝呢？我们现在要去看花火节，正差不多10几分钟。现在听到有一些唱歌的声音，不知道是不是表演。希望不要很多人。刚才停车停在警察局的外面，好酷。新体验。对。3、2、1。没有，等一下好像不是烟火。跟每次都是什么？没有，不一样。好可爱，好可爱。直接对全支付。我们刚才超白沙的一个饼干，结账的时候只结了3瓶的啤酒，手就拿着在这边。我说：“哎，你这个还没付钱。”然后那个柜台没发现，要离开了。各位早安，现在第3天，下雨了，但我觉得已经很棒了。前2天都是好天气。来吃这个海菜煎饼，第一次吃啊，它吃完起来是这样的，有菜的味道，没有，像葱抓饼，焦焦脆脆的，不像葱抓饼。真的很咸呢，比葱抓饼还好吃，真的。推推淡旺海菜煎饼。澎湖这边的花枝丸比台北的好吃很多，因为它里面的花枝是真的很多的那种，然后又很大颗，很好吃。录这里，然后再录那个墙，可以应该知道在这里。在这个公安堡旁边。安公。啊，超好笑啊！海菜小馆夜市，就是海菜大礼。
各位，我现在来到了我超级想去的一个景点，叫外安渔港。我跟你讲错，外安渔港，这边真的超漂亮，给大家看。It was a hot summer night. Lord, we couldn't close our eyes. I get carried away, you tilt your head and say my name. 我们又来吃这个鸡翅了，3个鸡翅超好吃，我觉得比鸡肉卷好吃。然后我们真的觉得太好吃，所以连2天都来吃。看看，玉冠的冰沙，等一下喝喝看。好，我们超饿的，先吃了。这一家蛮酷的，它生鱼片是冷冻的，等它慢慢的退冰。I get carried away, you tilt your head and say my name. I know I wanna see that face every day. 我们刚才吃完的那个店员在跟旁边人讲说海胆多新鲜，然后我们就最后听一听，又自己又突然买了海胆，要回台北了，有点小感伤。早上有点下雨，所以就没什么入港，然后也没跑什么景点。我们8点半的飞机。我们要吃我们的海胆啦。我们加了一个这个原本山海苔。我们现在要给托日。I know I wanna see that face every day. I can taste the ocean air. 我们回台湾了，要回家了，大家拜拜，拜拜。这是我们第一次旅行，这3天我真的很满意，除了非常好玩，还让我感觉到非常的幸福，真的谢谢你。我才意识到，真的情侣偶尔要这样子出去玩，才能更了解彼此。我非常期待我们下一次旅行。I can taste the ocean air on your lips. I get carried away when the sunset fades into your kiss.